哎，大家好，大家好。现在能听到声音的朋友，请打一下一。我们看声音是否正常。OK，那现在已经有一些人开始进来了，那我们就开始。先简单做一下自我介绍啊，我叫天狼若超啊，这是我的这个微博的名字。那可能有很多天狼的朋友还不认识我，那我再说一下我个人的经历吧。我大概是从2007年那轮牛市就开始接触股市了。那接触股市之后呢，也是经历了好几番的这个牛熊了，可以说积累的这个经验和教训也是挺多的，那么今天在这里呢，主要就是想跟大家分享我一部分的这个经验或者说教训啊，所以呢，这大概就是今天咱们大概的一个内容。然后如果时间还允许的话，我们再聊聊当前市场的情况，再聊这个短线啊、中线啊，包括未来牛市啊这些东西啊，我们都可以聊聊。然后呢，大家如果有疑问的话啊。有疑问的话，都可以在互动里面啊发出来，然后呢，咱们做一个交流。好，关于自我介绍呢，就讲这么多。然后呢，咱们开始进入正题啊。今天的正题，等我切换一下这个窗口啊。好，现在呢，我们已经进入这个软件的界面了。那今天我讲的是，就是说。用简单的几招来规避这个主跌浪，因为为什么现在来讲这个主跌浪呢？没不讲这些上涨或者说啊升啊主升浪这些不讲这些东西呢？其实就因为现在市场正处在一个下跌的过程当中啊，虽然说今天大盘涨了，但是呢其实很多股票今天是下跌的。你看像今天啊还是36%的股票是绿盘报收的，如果是看。最近一段时间的话，你会发现下跌股票更多，所以呢，这个时候你去讲上涨的话，可能没人听得进去。所以我干脆啊，咱们先说这个下跌啊，下跌的事情呢，就是说最主要就是去规避啊市场的下跌。那如何去规避的市场的下跌呢？有很多方法啊，有很多方法。在不同的体系啊，在不同的体系，比如说这个基本面分析体系啊。各种技术面啊什么的分析体系都有不同的这个办法。那我主要今天就想分享一下关于用天狼50软件去就是说提前规避这个市场的主跌浪的一些技巧。那其实比较简单啊，大概主要是有几点。所以说，如果去规避这个下跌的话，主要一点就是。卖出呗，就是当时你看发现不好的情况就会卖出。那什么情况才算不好呢？卖出的话啊，如果说我做股票卖出的话，我个人觉得最好划分一下卖出点的分类啊。比如说把卖出点分成这个左侧的卖出点、右侧的卖出点，就是说当股价还没有出现什么大的问题的时候，但是我们已经感觉到不对，然后就卖出了，那种叫左侧。当股价已经明显出现问题了，然后我们大家都看得清楚了，这时候卖出那叫右侧的卖出点啊。我觉得咱们天狼50用这个这一套的这个卖出方法，我觉得还挺有效的。所以呢，如果您感兴趣啊，可以好好看一下咱们今天的这个视频所介绍的这个方法啊。那说到这个卖出点，最主要一点还是就是说最传统来说，应该还是有一些东西的啊，比如说像这个前期高点的问题啊，前期高点这也是一个比较左侧的一个卖出方法啊，就当股价上涨到一个重要的前期高点位置附近的话啊，有可能会引发这个下跌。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问题呢？因为当它涨到这个历史最高点位置附近，就会有这个解套盘出来，然后呢，就会
容易引发这个解套盘抛压。那接下来我们用一些案例来讲啊，我不去具体的去挑选啊哪一个案例，我就直接按照咱们这个软件里面啊名称的排序来啊，这名称啊就正排序啊，第一只是这个000836，新茂科技这只股票。假如说我们这只股票来看的话，前期高点它有多大的影响呢？注意我在说这个前期高点的这个左侧买点的啊左侧卖点的问题的时候，我想强调一点，就是这个高点和高点之间最好是时间跨度两个月以上啊。如果说今天也是高点，明天也是高点，那这样不算是什么前期高点啊。说的是至少相隔两个月以上啊，两个月到几年都可以。但是呢，两个月以内的这样的一个前期高点呢，可能影响不那么大，因为跌下去就很快又起来，那样的前期高点可能比较容易被突破过去。但是两个月以上都还没被突破的，那就有问题了。然后后边，经过长时间的盘整或者下探之后，然后再回来，然后再回到前期高点的话，那就容易出现一个，所以说冲高回落，或者说出现一个比较明显的下跌。我们说的这个前期高点，这个卖出点其实是一个还是一个传统的一个卖出点啊，这都是这些年来的一些经验教训。比如就这个股票啊，新茂科技，我们可以去看一下这个股票的历史。要看它历史的话，最好把它缩小一些啊。我发现好多朋友做股票的时候，从来都是只看最近几天或者最近一个月的这个 K 线，都不去看一下这个大格局是什么样的情况。最好你去看一下大格局啊，比如说最近一年、最近几年这只股票它是什么样的一个走势，然后目前的价位在最近几年当中它是处在一个什么位置当中啊。那比如说像这个新茂科技，我们去看的历史啊，从2005年到现在，那可见有一些历史高点还是有明显的影响的。比如说你看这是一个高点，然后呢经过长时间的下跌，然后又最后又反弹上来，回到这个高点位置附近之后就开始出现一轮下跌啊。这种是比较笼统，这是一个比较左侧的卖出点啊，我在强调的这一个左侧的卖出点啊，经过一轮上涨上来之后，碰到前期重要的历史高点，然后要首先可以左侧的卖出或者左侧的减仓一部分啊。你看这像这个新茂科技，这就是，然后你看第二次碰到这个前期高点位置附近也是回落，但第三次的时候它都突破了。第三次一般来说就是说一只股票啊，一个前期高点第一次被碰到是容易回落，第二次也还是容易回落，但第三次第四次可能就不一定再回落了。要如果说每次都碰到前期高点就回落的话，那做股票都太简单是吧。我只要碰到前期高点我就卖，然后离那个前期低点比较低的时候我就买点，没有这么好的事情啊，股票还是有点复杂的。咱们现在说的是一个非常简单，就直接用肉眼就识别的。然后你看上面这个位置是吧，这是一个前期高点，然后你看后来的这是大概前面这个高点是在2007年的9月份，然后呢到2009年的7月中旬啊，又是在前期高点位置附近，又是一波比较强的回落。然后你看这一次啊，又是2010年的12月份，又在前期高点附近出现一次比较强的回落。特别当股价碰到这个前期高点，然后还放量，还是有滞涨啊，放量了。放量什么意思呢？就是碰到前期高点放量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它有很多抛盘，很多抛盘出现，然后呢，虽然说可能还能承接得住，但是呢，第二天如果再出现一些下跌或者缩量的话，就是说它可能要出问题了。本来还能承接，然后第二天开始不承接了，导致呢下跌，导致了这个有这种滞涨的这种现象，那就是说短线有可能会有问题。像这种股票啊，这是比较清晰的啊。然后你看这三次到第四次啊，它就没有再回落，直接就突破过去了，然后创了新高。你看这股票2015年5月份创新高，后来的反弹过程当中呢，这个位置其实离前期高点也很近，但是没到啊，我们说前期高点附近也没到，但离前期高点附近比较近的时候，我们就应该开始进入一个警戒。然后这一次反弹，你看这个点和这个点是不是很接近，是吧？价位很接近，然后最后跌下来，这是一只股票。你去看别的股票也差不多。那像这只股票呢？这只股票呢，就有点刚才我们说的这个，就是说它时间跨度
不够两个月，这个位置呢，这可能到两个月，到前面这个应该没够啊，差不多，反正就是说比较模糊的一个状态。这是当时刚上市的新股，我们再翻去看，这也是啊，这都是那个新股，看不是新股的这些股票有没有这种情况啊？你看这最首先最明显的这个位置，你看最高点和这个前面最高点。是很接近是吧，这是都是左侧的，当你股价涨到这个位置附近，然后又前面又你看这个位置对应下来的这个量能放大了是吧，放大原然后有点滞涨，这个时候就是一个需要警惕的，这种就是左侧卖出点，我通过几个案例来讲大家应该能明白啊，大家可以盘后事后咱们这个直播结束之后大家也可以去看看啊，你去用别的传统软件这一点呢也可以看，当然这个传统软件这个用这个前期高点这谁都能看得出来，但是呢一会我们还有一些别的东西必须得用天狼50。好，我们继续看往下看还有没有啊。这呢也是新股啊，对新股的这个前期高点时间间隔呢不是很明显啊，不是很明显的超过这个两个月。看这只股票，这只股票呢这个位置呢离这个前期高点还有一定的距离，但是开始下跌了。这个位置如果你用这个左侧的话可能判断不出来，这可能就用右侧的这个办法来判断啊。但像前面这个位置啊，这个位置的下跌你看跟前面这个几乎是持平了是吧，这个高点跟前面的这个高点几乎是持平的，然后下跌。很多情况下都这样的。大家可以自己去翻翻看啊，这都是这样的一个卖出点，我相信很多人都能看得出来，除非那些从来不看大格局的，只看最近几根 K 线的。那就是刚才我们说左侧的卖出点，一个是前期高点附近啊，前期历史高点附近，然后呢两个高点之间时间跨度最好是两个月以上啊，然后如果是第一次第二次碰到前期高点可能就容易回落，到第三次就不好说了。那接下来我们要讲另外一个卖出点。另外一个卖出点呢就是前期盘整前期盘整区留下比较多的这个它盘整一段时间之后它肯定会留下一些这个套牢筹码像这只股票啊，我们随便拿股票都可以说，因为这技术都其实比较明朗的。你看像这个这是一个盘整区，涨到盘整区这个位置涨到盘整区位置附近，然后呢又放量了，就说明它遇到比较多的这个抛盘，那这时候呢也是需要警惕的啊。你看这个价位涨到前面这个盘整区附近是吧，这也需要注意的。那像这个位置呢这也是一个盘整区啊，第一次上来它是稍有回落，但是后来又起来了，起来之后稍微突破一下，但是突破不明显，后来又重新下跌下来。就每一个比较长时间的盘整区它必然会留下比较多的这个，就是盘整之后下跌，然后留下比较多的这个套牢筹码，然后再涨回来的时候，就容易引发这个解套盘抛压，然后呢就容易引发这个下跌啊。很多案例啊，这些大家自己去看，都是这样的。像这个，我看有没有明显的啊？这个好像没有明显的，我们再往下翻啊。这个呢这个就要按照刚才的前期高点位置附近，你看历史高点位置附近就开始回落，当然也是因为大盘的原因啊。这种盘整你看现在有一段时间盘整，然后后来快速反弹上来，反弹到这个盘整区附近，然后就回落，这种也是一个左侧的卖出点，比如当你在这个位置买进之后，然后碰到这个涨起来，然后到这个位置附近，你看前面有这样一个盘整区，那么你可能要考虑要不要减仓啊，或者说直接先卖出再说。特别当在盘口你感觉有点不对劲的时候，你就可以直接先卖了，不用等到就是说真的出问题。这就是一个比较左侧的，这也是一个比较左侧的卖点。那刚才我们说这个左侧的卖点啊，其实都需要怎么说呢？都是需要配合这个传统的这个量能和价格啊，对，价格有这个滞涨，然后量能有放大啊，放量滞涨，在前期高点，在前期盘整区附近，然后
出现这种的这个量价关系的话，那就小心了，有可能都过不去。这是左侧买点啊。接下来我们讲讲右侧的这个卖点啊，刚才说的是卖点，现在我们继续说的右侧的卖点。右侧的卖点呢，可能就是天狼五零比较特殊一点，就是它能够比较清晰的看出这个右侧的卖点。右侧的卖点的话，最主要要看这个筹码啊。有的股票你会发现它涨的时候也放量，但是它量能持续放量，然后也能涨得上去。这时候呢，就是什么时候什么位置该卖出啊，就不好说了。如果你直接减仓，在前高点位置附近减仓，那也可以。但是呢，你如果不甘心，你很看好它，一只股票你很看好它的中长线，不甘心，那这时候呢，你可以继续等等，那就顺势而为了。它还涨的时候，你肯定是在等等，也没有放量滞涨这个现象，你可能也没有什么大问题的时候，你肯定是要继续顺势而为，继续耐心持有。有时候就是很多股票，你想拿到翻倍或者翻几倍这样的一个行情的话，就是靠顺势而为出来的，而不是靠蒙出来。当然，在这个基本面分析方面呢，可能有的人就靠着这个估值的这样的一个思路，也能拿了很长时间，但中途波动比较大。那咱们这里说的这个右侧的卖出点呢，主要还是针对这个波段的，就波段性的这个行情，比如说一个阶段高点，一个阶段低点的问题，怎么在这个阶段高点位置附近能够卖出，能够及时的规避市场的这个主跌浪啊。这就是咱们要说的问题。那，刚才我们说了啊，要注意，要看这个筹码。那筹码呢？筹码呢，主要看它的这个筹码的分布的这个形态。形态里边呢，你看这里边啊，比如说这个股票，300、317这个股票，现在这个阶段呢，它有这样的一个筹码。你看上边最上面这有大概有个小筹码的山峰，这里也有一个山峰，这里也有一个比较大的山峰，然后呢？这也有一点啊，这个山峰是笔直的上来，就一条线上来的。然后这里呢也有一个山峰，那每一个山峰它其实所对应的都是一个股价的一个敏感的位置啊，股价一个敏感的位置。当这个股价跌破某一个山峰的时候，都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这些筹码都会被套。比如说这个山峰，当股价跌破这个山峰的时候啊，它什么时候跌破呢？我们可以回去看。大概在这个位置，你看对应过来是吧？这个位置对应过来有个山峰在这里，这个山峰对应很明显了。然后这天它跌破这个山峰，那意味着这些人被套了，这些人被套，因为那他们的持仓成本呢，大概比如像这些股票当时的话是17块1，就很快，他们被套了。短线被套怎么办呢？就开始有人止损，止损的话就会慢慢的把这个股价给打压下去。那当这种情况出现的时候，就是叫破位性的这个卖点就出现，这叫右侧的卖点啊，右侧的卖点。就每一天它的这个，它走着走着可能盘整一段，然后再跌破，再形成一个筹码峰，然后再跌破。你看现在这个位置，走走走到这个位置，它盘整一段是吧？然后呢？比如说盘整到这，你到这里，它已经盘整了大概是有，10天左右了啊，10天左右，它在这个位置呢又形成一个新的筹码峰，是吧？这个筹码峰在这个位置，说明这个位置有一些人接盘了，有人卖，然后到这个位置有人接盘了，接盘了，然后现在呢，只要一跌破啊，然后呢，这些筹码就被套，被套了怎么办？可能就开始止损，一止损的话，这就造成更大的下跌。就是说，当这种情况出现。跌破一个筹码峰之后啊，就是一个新的破位。看这个新的破位形成，然后都是一轮下跌。你看到这里也是一样，这是一个盘整区是吧？这也是一个盘整区。然后哪一天跌破？大概这一天就跌破了，7月27号这一天就跌破了。然后呢，又是一轮比较显著的下跌。你如果你去用传统的软件，你用其他的东西，你能看得出来这些东西吗？你能规避得了吗？我相信很难，但是呢，用天狼五零软件，就你能够及时的看到市场的风险，看到破位右侧卖出点出现了。那当右侧卖出点出现的时候啊，一定是至少是大规模的减仓啊，不说全部清仓了，至少是大规模的减仓。
因为后边有可能有一轮下跌，所以你至少大规模点减仓，如最好是能直接清仓。那万一它你卖了之后它又涨回来怎么办？涨回来，如果你真的看好这只股票的中长线，那涨回来你再重新买，它重新突破回来你再重新买，那也没有什么大问题啊，就是你顶多差个3%、5%的一个差价而已。但是呢，你可能能规避一次比较大的这个趋势风险啊。一般来说啊，像这些股票是在空头排列啊。刚才我们说这都是在空头排列，那如果是在多头排列的话啊，在多头排列呢也是一样啊。多头排列里边，我们往下翻吧，看有没有一些股票。那这一段是多头排列，多头排列，你看它涨上来之后到这个位置附近啊。开始形成一个比较显著的筹码峰，是吧？这里有一个筹码峰对应过来，是吧？这对应，这是从天狼领软件看到的，你可以去对比一下别的软件。当到这一天，比如说珀莱雅这只股票，你可以去看看别的软件有筹码的那些软件，你看他们是什么样一个情况，是不是跟天狼五零有区别？然后呢，到这一天的时候，这天它就跌破了这个啊，跌破这个筹码峰，是吧？然后也跌破了八日成本线，然后这个位置呢？这算是一个，怎么说呢？这算是一个右侧的卖出点，然后呢，随后就是一波大概20%多的下跌啊，这就是啊右侧卖出点啊，多头排列之下的案例，前面这也有啊，前面这也有，前面这个筹码峰不是很明显啊，不是很明显，所以它跌的时候也不是很多，跌到这个下边这个位置啊，前期的盘整期附近就止跌了，但是它其实也是跌了将近百。应该有10%啊，也跌了10%左右。你看像这种，这是盘整一段，是吧？然后呢，一跌破，这直接低开跌破，然后直接又是一轮下跌。很多案例啊，多头排列、空头排列都一样。我们比如看这个股票，看它前面的多头排列，我把它弄得清楚一点。你看，这是吧？到这天，这是破位，这是右侧的破位。其实它前面这也有过下跌，但是前面它这个筹码峰不是非常明显，是吧？比如说到前面这一天跌下来，这个筹码峰也有，但是不是非常明显。如果筹码峰比较长，然后出现破位的时候，都得注意。你看这种也是，就是它的这个筹码峰这个不是很高的情况下，一般出现下跌可能还能回去啊。但是如果当这个筹码峰比较高啊。所以这个高怎么说它的高度呢？就是从这里到这里的高度。你把这个筹码图，假如说你顺着时针旋转90度的话，它会形成一座一座的山峰，是吧？那现在它是这样的躺着的一个山峰，那个这个山峰的高度，大家还是可以看得出来的。比如到这个位置，这个山峰的高度就比较明显了。那跌破这个山峰的话，那就是一个破位性的下跌。简单吗？是吧？这个右侧的卖出点比较简单，然后就是一轮下跌啊，任何阶段啊，你可以去看任何阶段，因为我们看到现在的都是因为经济大盘下跌，所以呢，你看到的是这样，其实你去看别的时候也是啊，别的时候也是这样的，它是可以经得起考验的啊，像这种，你碰到了你就先出来。你看，这都是一轮比较明显的下跌，下跌到前面这个盘整平台附近，然后又重新回涨回去。但如果你在前面这个位置附近就出逃的话，大概能躲个10%左右的一个下跌啊。好，刚才我们说了一个是左侧的卖出点，一个是右侧的卖出点。右侧卖出点的时候，需要注意一点，就是在多头排列的情况下，它跌破这个筹码峰之后，然后再跌破八日成本均线啊，拿来做一个确认破位比较合适啊。如果单单跌破筹码峰，然后没有跌破八日成本均线的话啊，你也可以再稍微等一下啊。有时候没跌破八日成本均线，说不定它还能再反复震荡下，再做一个小双头也可能。但是如果是跌破八日成本均线了，那就不要幻想了啊，就直接先卖出，
你可以去看看你自己的股票。如果你有天狼五零软件的话，你可以去看看你自己的股票，比如说你或者说你操作过的一些股票，它下跌之前是不是这样的？关于这个股票的这个卖出点啊，两点，一个左侧卖出点，右侧卖出点。右侧的是，就是说跌破筹码峰，然后呢，左侧的是这个前期高点，还有前期盘整区啊，放量滞涨的这样的问题，这应该好理解吧？然后还有另外一种情况啊，另外一种情况，非常的左侧，应该说可以说是绝对的左侧了啊。绝对左侧了，什么叫绝对左侧呢？就是这些股票你买都根本都不会去买，因为它有问题，买都不用去买，所以呢，这绝对左侧根本就没有买进。那在说这个绝对左侧的卖出之前呢，我想告诉大家去看一下啊，咱们软件的这个地方有个首页这里。然后呢，以前前段时间我写了一篇文章啊，就是说规避这种大坑，大概就是，大概是一个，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啊。我在这里再简单介绍一下，就是它能够一些有问题的股票能够及时的发现啊，大家可以去看这篇文章，写的不是很长，但是呢，应该都把情况都解释清楚了。那我们今天用一个案例，案例呢其实也是比较典型的，近期其实很多暴跌的股票，连续跌停股票呢都是这种走法，比如说像最近一段时间的这个飞马国际啊，这些股票连续今天一字板跌停，其实好像已经是第六个跌停板了。那第六个跌停板，就是说这种股票我们如何去规避？假如说你在前面再买进的话，那这一段可能亏得非常惨，说不定得等到牛市来了，甚至到牛市顶峰才能够解套。这些股票呢？高峰的时候是13块多啊，现在是6块多，今天是6块多。其实近期还有很多股票跌比它惨呢。比如说，那我们就说这只股票如何去鉴别它有问题，如何去鉴别呢？首先先看这个 K 线啊，先看这个 K 线图，你会发现这只股票，我把这个缩小一下，让大家看得比较清楚一点，然后把这个收回来。这些股票它的这一段时间的 K 线图有什么特征呢？就是比较明显的上下影线非常多，非常整齐啊，走得非常整齐，都跟画的一样。你其实看了这个 K 线图，你就会发现它其实也有点异常。单看这个 K 线图啊，上下影线比较多，就盘冲高下，然后回落下来，然后下探之后又冲上去。这种股票其实就是有，你可以说单庄股，或者说是有人做这个市值，或者说有人来回做这个对倒啊。我觉得对倒比较好理解一些，因为确实我去看过一些股票，他们在这种股票暴跌之前，都是出现一些对倒特征的。比如说什么对倒呢？假如说我控制2到3个账户，比如说这个账户 A 我有1亿啊，然后账户 B 有1亿市值的股票。账户 C 也有1亿的钱啊，两个账户有钱，一个账户有股票。那股票我已经发现它有问题了，然后我想逃，但是怎么逃呢？那这时候呢，没有人来接盘怎么办？我只能去吸引别人去接盘。怎么吸引别人呢？这就要对倒了。对倒的话，我可能在盘口上挂上，比如说买一到买十，卖一到卖十啊，可能正常的情况下只有100手、200手这样的一个挂单，但是呢。突然有卖二卖三这样的一个价位上面啊，这样一个报价单位上面挂了5000手的卖单，或者是10000手的卖单，甚至10多万手的卖单都有啊，挂出来。挂出来之后，这就是那个账户，那个有股票那个账户，它挂出来了，挂出来那么多股票，那没人去买啊，怎么办呢？我自己的另外两个账户去买。我刚才不是说我三个账户嘛，我可以用另外一个账户去买。一买的话，直接大单买入，比如说你有挂了1万手是吧？然后我直接一下成交3000手，我一旦成交三千，一下买进3000手的话，那各大行情软件啊，马上就会弹在这个右下角弹出说某某某股票啊，这个大单买入多少多少啊，都会弹出来。然后有些
这个股民新股民呢，他就没啥经验的股民啊，一看哇，这股票一分钟买这么多，或者最近几分钟买这么多，然后还把股价给拉升上去了一些，哇，这股票是不是要拉升了？主力来了，然后呢就会买进，就会去跟买进。比如说挂着10000手，我用另外两个账户去买5000手，买7000手，剩下的3000手，剩余的3000手可能就是。可能就是这些别的散户啊、中小投资者啊、没经验这些投资者他们去买了。那么这样一来的话，我三个账户 A、B、C 三个账户里边呢，还是总体来说还是这么多钱，但是呢，股票市值啊、就持有的股票已经减少了3000股了，三千手了，因为有3000手被别的这个中小投资者买去了，而我手里呢，我只不过是从左手倒到右手，啊。一部分倒到右手而已，并没有说全部都倒进来。这样的话一下来，我就能今天就能卖出几千手，明天继续卖出几千手，然后来来回回经过一段时间啊，也就经过1个月，有的时候是甚至是几个月，因为它持仓比例比较多，然后盘口比较少，它只能是来回这样来折腾，来回的对倒，然后对倒到一定程度了，它持有的这个仓位已经很少了，这个时候怎么办呢？消息面一公布，然后直接就一字板跌停，他已经卖的差不多了。这时候，他对他来说，在一字板跌停已经没有什么问题了。他前面他可能已经发现这只股票的问题，比如说他持有这只股票的机构，他持有比较多的情况下，持有的比例比较多的情况下，他可能知道这股票这个上市公司有问题，但是呢，这个问题还没有暴露出来，或者说。正在封堵这个消息啊，封锁消息还不让这个消息给暴露出来。等他卖的差不多之后啊，比如我有1亿市值股票啊，然后我卖了只剩下个剩下个1000万左右，甚至几百万左右的。这时候消息一公布，再怎么跌我都无所谓了，因为大部分我已经逃了啊，就会出现这样的一个情况。当然这些有点推测的一个成分，看着盘口来回交易推测一个成分，但确实。能推测能说得通啊。当然我们说的这种股票一个特点就是这种上下影线很多，上下影线很多就有这种对倒嫌疑。然后你像这只股票，你看这个大单主力线啊，像这个飞马国际，你看大单主力线是不是很漂亮啊，一路往上走很漂亮。当时大盘不管大盘涨跌，它一路往上走很漂亮是吧，这都是可能。对倒留下的一些造成的一些指标方面的一些问题。指标怎么说呢，它毕竟是计算机，它不能完全解决你的问题，还是需要你用人力去识别，就用人眼去识别一下的。它能够解决你大部分的问题，比如说一些筛选的时候能够筛选然后破位的时候你能够发现这些都是可以，但是呢它不能完全解决你的问题，因为它只是一个工具啊。你不要被工具所奴隶啊，就是说我们是使用工具的人，而不是说工具说什么我们就听什么，没有这样的啊。你要这样的话，你有多少钱进股市都不够啊，都不够赔的。那像这只股票就是一个很明显的特征啊，连续上下影线很多，然后大单主力线走得很漂亮，然后最后就是下跌。然后前面好像还有一些股票，比如说像这个广东干化我看一下切换的输入法。看这股票这股票好像还没开始跌呢，跌了吗？我看一下。这股票已经跌下来，你看它之前呢，它在下跌之前走的多么的漂亮是吧？它其实从前面这里就已经开始了，这个盘整，这个上下影线多吧是吧？大概这是2017年的3月份到2018年的1月底这是将近一年的时间，后边还往上拉升了一下。拉升的位置呢，你其实也挺有意思的，包括刚才也符合咱们刚才说的这个左侧的卖出点，你看在这个前期历史高点位置附近然后就开始跌。那这只股票呢，假如说前面发现这种情况，其实就不应该买了。这个股票其实在今年的
的时候，就有人问过我，我当时是，觉得这个股票有问题，然后，并且告诉他这个股票可能有对倒的这个嫌疑，然后呢，后来这个股票拉升上去了，我也比较尴尬，但是我觉得还是就是说还是有说了还是正确的，因为后来这个股票是真的下跌下来，而跌得非常惨。假如说他，后来追高买进的话，然后呢，稍微不注意，就基本上怎么说呢，就是万劫不复。从最高的22元，然后现在是多少呢？现在4.6块7，零头只剩一个零头。这种股票你想，你要解套有多难啊？要解套有多难？你要止损的话，真的亏得太惨了。这割肉太肉疼，肉疼，可能很多人只能是没办法留到下一轮牛市了，可能会有这样的一个想法。所以说，这种股票还需要还需要我们去提前规避，直接就把它列入黑名单，就不要去参与啊，就不要去参与。我们再来看这只股票的它的这种过程一年多的时间来回对倒，这个筹码锁定的好像很良好是吧？但其实照样照样还是在这个位置也先放量放量也有滞涨，其实都符合咱们刚才说的这个左侧的卖出点。然后这个位置其实也有右侧的卖出点，是吧？这个右侧卖出点比较明显了吧？跌破这个筹码峰，然后呢，这个跌破了这个60日成本均线都跌破了，然后呢，后边来一个这个快速的跌停，然后你看这段也是跟画的一样，走的这么平，然后一跌破这个就是一个快速的下跌，这都符合咱们刚才说的这些。这个卖出的这个理论卖出的这个理论全都符合的，就是你只要你遵守了，其实都是能够解决很大的问题。还有像这个近期好像还有一个叫什么来着当代东方嘛，好像也是这样的。当代东方，你看。这也是这只股票，也是跌得很惨。你看前面它有问题的时间，其实在这个位置跟画的一样走平的跟画一样。你要先把这个鼠标缩小上去的话，这个跟画的一样 K 线。当然，它这个上下影线不是很多，但是呢，前面这里其实它最主要在前面这里有这个对倒，而且比较明显一点。然后这个位置也有比较明显，大概是18年初。到这个2月份，反正就是18年开始到2月份这个阶段呢，这个对倒可能比较显著一些然后呢，人家还把股价往上拉升了一些，你会觉得这股票真强，很好确实是涨上去了。但是你要是不及时的获利了结，真的是万劫不复，是吧？啥时候才能解套这种股票？23.6块最高点，现在是5.76块，啥时候能解套？你看这个大单阻力线也是很漂亮，这都是。一些股票对倒留下的一些问题那像这个股票的这个右侧卖出点右侧卖出点也有像这个到这天也是一个破位是吧？也是右侧卖出点，也是需要完全卖出的，所以说也是符合在咱们刚才说的这些就是规避这个主跌浪的一些问题全都是符合的，并没有说有特例。但这种股票就是当你发现它有这种现象，有这种。来回对倒，来回有这种这个上下线很多，然后大单阻力线又很强，又很漂亮，几乎是平滑的往上移的话，那你告诉你，这种股票千万就不要去碰了。去年的这个666奥瑞德这股票，我相信咱们很多人都买过这只股票因为这只股票去年有很多人问我，你看，这也是很多，我们来看一下大盘主力线走得很漂亮，是吧？股价没涨，股价没有上涨，盘整了，上下影线也很多，但这个大盘主力线是一路往上的，会觉得，这股票你是还放量呢，底部还放量了，这个说明它出货出得非常，效果非常好，来回对倒，然后有人去接手，然后有一些有多少经验的人去接手，然后呢就碰到这个下跌，然后今年这一跌起来，你看。
特别像这个阳线还挺有诱惑的。前面这反正有人问我的时候，我基本上告诉大家都是这只股票啊有风险，至少有五六个人问过我吧。然后后来也是一根长阳线起来，我也有点尴尬，因为不像我所想象的马上下跌，但后来真的跌了。如果他在这个位置附近进去，或者说继续看好的话，那说不定就中招了。最低3块多，从19块多跌到3块多，啊，都是非常惨的、非常惨烈的股票。那现在啊，在今天我来做这个直播之前呢，我也稍微翻看了一下啊，稍微翻看一下现在市场里边一些有没有这样类似的股票。我发现有几只股票啊，也是比较符合咱们说的这种特征的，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啊，300495，大家可以去这个去看的，你看这个，这也是上下影线很多是吧？上下影线很多，然后呢，大单主力走得很漂亮啊，这种股票也是需要注意。这只股票是不是停牌了？我看一下，啊，没停牌，今天也是。交易的，然后今天呢还出现破，会不会短线就跌？我们也不知道。但这只股票啊，我就觉得，即便它后边涨，也不要去碰，因为这种股票就是可能有问题的股票，你无法，咱们这个消息面或者说你去分析这个基本面，如果你功夫不是很深，或者你跟这个上市公司的这个，就是说董秘啊，你关系不是很好的话，你可能很难发现问题。但是呢，咱们通过天狼50软件啊，你就能够提前发现这些啊，异常的现象，然后你就规避，啊，这是美上生态，不管它后边，我觉得不管它后边短线再怎么强，咱们不应该去碰它，啊，无怨无悔涨。假如它真的涨上去了，那也无怨无悔啊。这是，300495有四只股票啊，我仅仅翻了一小部分的股票，就发现了有四只股票，还另外一只股票是000688啊，这股票现在还挺强的，还没跌呢。但是这股票啊，这股票你看，这个大单主力线也是从这个阶段，它从负值一路也是往上走，也是比较漂亮的。一看好像锁仓锁的挺好的，但是我觉得可能有一些对倒现象在里边啊。大家可以去仔细的去复盘看它的分时，我没有时间慢慢去复盘看分时，但是看这个盘后 K 线也能够看，也能够看出来它的一点问题啊。当然这个股票，它也有可能，你看现在它是在这个前期高点位置附近，是暂时上不去，但是它也有可能继续往上拉升，啊，往上拉升到这个高点附近，然后才下跌，也不排除这种可能，我们没法排除。但是呢，即便它是有再去冲击前高这种可能，我也建议不要去碰啊，因为它在这已经是显示出了在异常了啊，在日 K 线上，在指标上面已经显示出异常。有一句话说什么？这个最漂亮的这个蘑菇可能是有毒的蘑菇，最颜色最鲜艳的这个蘑菇有可能是有毒的，所以像这股票，我觉得也可以稍微注意一下啊。当然，这是我的个人观点啊。现在咱们说的这些都是非常左侧的，我只是建议大家不要去碰。那如果你是有了这只股票，该怎么处理，这随你便了啊。私下你可以再重新考虑或者怎么的，反正现在也没跌。如果说它后边涨了，然后你现在持有它后边涨了，那我也没办法啊。我只是说它未来可能有问题，现在它特征上有异常，但是不是真的要下跌啊？在没有下跌之前，咱们都不好说啊。你看现在这只股票前面这跟画的一样是吧？走的真瓶颈啊，平整啊，是吧？贴了这个无穷成本均线，一路这样走。这是第二只，还有第三只是这个600593，这是大连圣雅啊，这个也是啊，这也是上下影线比较多吧，是吧？符合刚才我们看的那些股票的这些特征，那些有这个大跌的股票特征，它也是符合。现在它还没有说非常明显的破位，还没有啊，但也是走的跟画的一样，这 K 线。上下影线，然后呢，这个波动幅度比较小，但前面这个，你看这种，看这种放量，这都是就是说从日 K 线上能看出来异常的，然后你再看这个大单主力线，就走得太漂亮，往往是有问题的。
没有一只股票说这有那么好啊，基本面那么好，就这样主力这样一路这样买，没有那样的。A 股没有那样，就是有人买有人卖啊，来回波动那才是正常的，没有说一路这样往上，这往上买，都是主力一路往上买，那是容易有问题的啊。咱不敢说绝对，但是确实是比较容易有问题的。这是这个大连盛港啊，我们看一下，它离这个前面这个高点也有点距离啊，这个前面这个高点也比较接近，它是不是继续往上涨，然后再下跌呢？不知道。但是呢，我们可以确定一点，就是这只股票在这个日 K 线和这个大单主力线方面，反正是有些异常啊，能不碰不碰，反正 A 股市场那么多股票是吧？3000多只股票，难道缺了它咱们就玩不转了吗？就缺了它，咱们就买没有股票买了吗？说不是这样的，还有很多股票买呢。这是600593，还有这样，还有一只是这个300280，这个也是是吧？这个也明显嘛，上下影线，前面这个上下影线多吧？幅度震荡幅度也很大，像这一天将近20%啊。上天啊，入地啊，然后最后也是平盘报收，你看他玩的啊，然后这一段时间来回盘整，这都是啊，我觉得明显有问题的股票，一旦跌的话，可能就是一字板啊，根本都没给你，就是它一旦展开这个主跌浪的话，可能就是根本没给你机会，直接就一字板下去。像刚才我们看这个飞马国际，你要是没有提前走，或者没你买进去没有提前走，你还稍微有点这个心存侥幸的这样的心理在的话，那可能就是连续一字板下跌，你想卖都卖不出去。等你能卖的时候，它已经开板了，开板了之后你想卖，你这时候你再卖你就觉得不值了，毕竟跌了那么多，你再开板刚开板就卖的话，可能就觉得不值，这样就会导致你那只股票拿成很长很长的长线了，可能会变成这样啊。这就是我今天想跟大家说的几只股票啊，就是说黑名单啊，一个是300495美尚生态，一个是000688围城矿业，一个是600593大连盛亚，一个是300280紫天科技啊，就是这都是，就是说从日 K 线和指标上面啊，指标上面看来有点问题的股票啊。好，关于这个规避卖出点呢，咱们就讲这么多啊，咱们就讲那么多，做一个简单的总结吧。然后，如果时间还可以的话，咱们可以再看看大盘的一些情况啊。我们再大概重复一下，这个卖出点分为左侧卖出点和右侧卖出点。左侧卖出点呢，你可以减仓，或者说大幅度减仓，或者是直接全部卖出都可以，但是右侧卖出点呢，我建议是直接全部卖出，因为，当右侧卖出点出现的时候，有可能就是大问题出现的时候，因为它是破位性的卖出点。当然不一定每一个右侧卖，这个右侧卖出点出现的时候，它不一定暴跌，有的时候它破位之后，哎，没隔几天它就收回去了，也有这样的情况。但是我认为，只要出现这种右侧的这个卖出点啊，跌破筹码峰，那就是先卖了，先不管3721、3824，全部先卖了再说，因为这是原则问题啊。那刚才说左侧卖出点啊，我重复一下，因为可能有一些朋友后边来的啊，没有说咱们一开这个直播就进来，有的朋友是后边来呢，可能不知道，那我再大概说一下啊。左侧卖出点的一个就是看前期历史高点，那么这个前期历史高点呢，就是最好是时间跨度2个月以上啊，这样的一个前期历史高点，重要高点。当它碰到这样的一个前期历史高点的话，第一次可能是会遇阻回落，第二次也有可能，但第三次咱就不好说，第四次是就不好说啊。第一次，当它出现那个量价在前期高点位置附近啊，量能放大，然后股价呢有一些滞涨的特征，比如说这个几天时间，这个股价的这个重心都上不去。基本上维持一个盘整，那你小心了啊！这种可能就是，遇到很多抛盘啊，然后多头也努力了，最后过不去，然后他多头一放弃努力的话，有可能就是一轮非常快速的短线下跌啊。这是一个
前期历史高点附近的一个左侧卖出点，还有一个是前期盘整区留下，就盘整的时候它肯定会留下一些套牢筹码峰，因为先盘整，然后下跌，然后再反弹回来到这个盘整区域之后，这种情况也是需要，也是一个左侧的卖出点啊，特别是在出现这种放量滞涨啊，都是刚才我们说的这个左侧都是有放量有滞涨这样的一个现象的时候，一定是一个左侧卖出点。左侧卖出点啊，你看当时的市场环境来做决策，比如说当时大盘行情很好啊，你觉得大盘都没问题，那你可以稍微减仓一下也行。那如果你觉得大盘环境也不是那么好，然后呢，你可以直接到了左侧卖出点，你可以直接先全部卖出啊。那假如说你是真的很看好那只股票的中长线，那大不了等它真的突破了这个前高站稳了，你再买回来那也行啊。就是顶多少了一个差价的一个问题啊。然后这是，然后再说右侧卖出点，右侧卖出点就是筹码峰破位啊，筹码峰的破位。筹码峰都一个一个山峰的破位，这个是视觉上是比较容易判断的。在这个右侧卖出点这一点上面，我觉得目前啊，咱们整个 A 股市场里边和整个所有的这个行情软件里边呢，就咱们天狼五零做的最好。因为我也去对比看过啊，去对比看过别的行情软件、别的分析软件，他们的这个筹码啊，这个判断是怎么判断的啊，然后发现还是跟天狼五零一对比还是有问题的，所以呢。我觉得在这个右侧卖出点方面是非常独特的。如果你，想规避一些风险啊，我觉得还是可以多关注一下天狼五零啊，多关注天狼五零。如果你的资金超过20万，你可以来一套软件。毕竟有时候20万你一赔20%-30%，那也挺多的了啊，20%-30%那赔的钱也挺多的。不如在工具上稍微投资一下，然后呢有个好的工具，然后你把这个工具。是啊，熟练了之后，你会发现它其实很有效的。看一下今天的这个，现在是4:20，咱们看一下今天市场的情况吧。今天上证指数呢是尾盘，午盘阶段是有一个比较显著的拉升，然后呢，这个拉升呢应该是主要是这个权重股带动，当然这个创业板也有些跟随，但创业板的跟随力度啊。应该说比较小，你看今天创业板仅仅是上涨了1.38个指数点，但是呢，这个上证五零是涨了34个指数点。今天是权重股带动，怎么说呢？今天就是权重股强行拉升上去的，别的股票并没有怎么跟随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啊，跟随力度不够这样一个情况。那么这样的一个情况，我觉得并不是好现象啊，并不是好现象。有可能后边权重股一补跌啊，市场就会继续进一步下跌。那今天我们看到上证指数的收盘价是2698点啊，2698点。看一下抛压的情况，抛压目前呢抛压还是比较低啊。当然今天这个午盘阶段这个上涨的时候，你去看抛压啊，不是，所以说它是同步的。假如说盘整的时候你去看抛压，比如说横盘的时候你去看抛压。这时候这个抛压它能够给你一些提前量的一个判断。好，这分时，然后看一下盘后吧，看看盘后。盘后我是这么看的啊，盘后呢，这是前面这有一个，大概是从7月6号啊，当时达到2691点之后，然后呢开始盘整啊，有一些反弹，然后就回落，其实它也可以算是一个盘整。然后到昨天啊，到这天其实呢，已经跌破前面啊，已经跟这2691已经比较就是有点这个破位的意思了。然后昨天啊，应该上周五的时候，这就是一个破位啊，跌破前期这个箱体。如果你在这里画一个震荡箱体到这的话，那到这一天，这根 K 线是已经跌破啊，跌破这个震荡箱体，那么有可能这个指数要继续。震荡向下，当然它这个震荡向下呢也是一个过程，不是说，就一路像前面这样一路下跌，它也是啊，比如说一涨一跌，一涨一跌这样的下去啊，也有可能这样。那比如说大盘啊，大盘怎么就是它跌到什么位置才是底呢？啊，现在其实也不好说，我觉得暂时咱们还是以这个顺势为主，为什么呢？因为。其实现在就是从3587点到现在，
跌到将近是1000点啊，跌了将近1000点。但其实，和这个你把这个界面放大来看的话，它其实还处在一个中高位的一个位置啊，顶或者说处在一个中位的一个位置，并没算是很低的位置啊。有人可能会说，现在市场的这个估值啊，整体市场的估值已经很低啊。但我觉得，当市场大家都在逃的时候，用估值去看待市场，可能不一定是那么正确的，因为这个市场里面，比如说就一只股票吧，当市场外出现了一些问题的时候，然后呢，我不管你这现在我持有的股票是好还是坏，我可能都要卖出，因为我外边出现问题了，比如说 P2P 出现问题，然后呢，有人要到市场来割肉啊，然后呢，作为导致他都不管你这个股票估值高低，照样卖出啊，该跌还跌。所以呢，我不太认同大家去看这个估值。那假如说用这个天狼50的话啊，去看看，我在年初，在2018年年初的时候，曾经，在这一阶段上涨的时候，当时提出一个说法，就是一旦见顶在3550点550点到3600点之间，一旦见顶的话，就是可能2018年的最高点啊。当时也是比较大胆的一个说法。那当时这个这么大胆的说法呢？为什么这么说啊？我们来看一下，不是说我有多么厉害啊，主要是天狼50软件其实太厉害了。你去看它这个筹码图，比如说从这个2638锁定这一天之后，会发现从2638一直到这个3587，它其实就是一个缓慢震荡上涨的一个过程，对吧？从2638当时是2016年的1月份，然后呢到3587点呢是2018年的1月底，正好就是2年的时间，就是这个缓慢上升用了2年的时间。这2年的时间里边，指数干什么呢？就是去给前面这个筹码峰解套。你看，这里有一个很大一个筹码峰在这，是吧？这个筹码峰对应来是这个位置，就是股灾3.0啊，股灾3.0之前的这个箱体震荡的一个中枢位置啊，大概是这里。然后当时就是你看它很接近这个位置。然后就开始下跌。一般情况下，就是说，市场不是非常强的情况下，就是靠近这个筹码峰，在指数方面啊，靠近这个筹码峰就会出现问题啊，往往就会出现问题，不一定说啊，真的碰到这个尖尖上，然后才出问题，就接近的时候就出问题。所以当时是认为，市场会跌这么多啊，会在3587点附近，哦，这3550点、550点到3600点之间会见顶啊，然后一见顶就2018年。最高点，那目前来看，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啊。天狼50软件能够看出来的。那假如说右侧卖出点的话啊，主要从右侧卖出点，你看，如果是指数层面来看啊，也是有的啊。这个前面的这个位置大概还不是非常清楚啊，这天是有一个破位是吧？前台有一个小的盘整，稍微有一个小筹码峰，这个破位并不是很明显，然后它还反弹上去了，但是到后边这个啊就比较明显了，这天就已经破位了，是吧？这天破位，然后后边2天下来，然后这天你看，这天破位是吧？跌破筹码峰，你看对应这个右侧的这个筹码峰啊，然后下来，然后你看这一天，前面这阶段5月份为什么咱们一直就看空，一直看空下来？就你看盘整，这也是盘整一段比较长的时间，然后呢，跌破这个筹码峰，然后就一路下跌。80成本均线就形成一路的压制，然后就一路下跌。然后你最近这一次这个，我来锁定啊，这个前面这个筹码峰被跌破了吧，是吧？然后这天直接低开啊，直接低开，在这个筹码峰位置附近低开，这又是一个破位。就每次破位它都有，它都有下跌啊，它都有下跌。然后这个80成本均线一直压制着市场，所以说。目前整个市场呢，就是说它还是一个中线趋势上来看，还是一个下跌的趋势。短线不排除有一些反弹，但是呢，这种反弹可能是比较短暂的，这种反弹比较短暂，我不建议就是说抄底，没有突破之前不建议有去抄底，还是观望为主啊。这个2015年到现在啊，市场呢这样的是怎么样一个大格局呢？就是5178点，然后到2638点，这是一波这个下跌。这个下跌呢，它也分有这个下跌浪，分几波的下来了。但是呢，就是从现在来看，整个结构它是这样的：5178到2638，
这是下跌，然后2638到3587，这是反弹，然后3587到后边大概是多少点呢？就是这是下跌。应该来说啊，应该来说，如果你在这个纸上去画的话，大的这个下跌浪形的话，它你会发现理论上来说，应该是要显著跌破这个2638点的啊。但跌破2638点之后，是在什么位置啊止跌，在什么位置有反弹，咱们不好说啊。但是呢，理论上应该是要跌破的。当这个上证指数没有回到8日成本均线之上的话，我们还是继续维持一个偏空的心态啊。维持一个偏空心态。如果真的碰到市场，真的你觉得短线超跌很严重了，已经绝望的跌了好几天，这时候你想来去抄底的话，我觉得也是需要做一个仓位方面的控制啊，也需要做控制的。大概思路就这样啊，大概就是无论从大盘还是个股啊，右侧卖出点，左侧卖出点，这咱们都讲了。咱们可以再去看一下2015年啊，假如2015年这个历史高点啊，5178啊，这最高。事后咱们都知道是因为什么问题啊？大盘出现了这个股灾1.0，就因为这个杠杆资金啊被限制了，然后要被限制，然后大规模的卖出导致的这样的一个股灾1.0。但是事后我们发现了，或者事前可能也有些人发现了，比如说陈老师他也发现了啊，所以当时呢在前面这个。好像在这个阶段就连续打给客户打电话说问题出现了，要清仓，让客服给所有的客户打电话。这就是当时的啊，做了一件，我觉得这是做了一件功德无量的事啊。至少对于天狼50的用户来说啊，当然听不听这是你的事情了啊。但如果咱们用咱们的这个右侧卖出点的话，其实也能够发现问题啊。你看这一天到这天它是有一个盘整了是吧？盘整了，然后有一个非常显著的一个筹码峰，峰间的位置大概也就是在5110点附近。然后第二天一低开，直接低开之后啊，低开之后出现问题，然后收盘的时候跌破8日成本均线，这就是一个破位。涨这么多之后的出现的破位，肯定是需要重视啊，这是右侧卖出点应该需要重视。那你要清仓的话，我觉得也能够躲过后边的下跌啊。就是有时候咱们消息面不是很灵敏。大多数的投资人，你的消息面你都不会太强了，我告诉你。所以呢，咱们的优势只能是在这个技术面上面啊。我发现其实很多机构，这些年跟很多机构打交道，其实他们消息面是灵通，包括技术不是包括基本面的分析啊，确实很厉害。但是呢，很多下跌股票的大盘的下跌，他们也是并没有规避得了。相反来说，咱们有咱们的缺点，但咱们的优点也是明显的，就是说在择时方面啊，优点是很明显的，就是刚才我们说的啊，右侧卖出点，这是很明显的。右侧卖出点啊，不是说你知道了这个知识，你学会了这个知识之后，你就一定能够完全规避所有的下跌，不是这样的。你知道之后，你还是要去执行，就有了很多时候咱们总会是有一些侥幸心理。做股票这么多年啊，我都。在市场里边，摸爬滚打有10年的时间，但是还是不可避免的出现一些侥幸心理。当然现在情况少多了，几年以前啊，这种侥幸心理特别多啊，总觉得哎呀跌，我的股票可能选的比较好啊，应该不至于跌那么多，然后说不定大盘一反弹，我的股票又上去了，总会有这样的侥幸心理存在，然后最后是跌很惨，并没有什么特例，就那样的。所以说，当我们认识、当我们知道一个知识、当我们知道这个右侧卖出点、左侧卖出点这些东西，能够帮我们规避这个市场的这个主跌浪的时候，我们还需要去执行。我本人在说一个案例啊，我本人在2017年亏得最惨的一次是在这个位置。当时我的看法是认为大盘能够涨到3500点以上啊，这个当时。这比较明确的看法啊，然后均线也是多头排列啊，也是上穿无穷成本均线，觉得哎，这回应该是来真的了。但是在这个阶段呢，就是这个阶段来回出现几次这个，你看跌破8日成本均线，然后跌破筹码峰啊，好几次跌下来之后又上去，跌下来又上去，我总觉得哎，前面几次我是执行啊，按原则来执行的，然后啊。到最后这一次我没执行，我觉得前面几次都
下来之后都能发现这次说不定也这样，然后就没止盈，然后就是一轮快速下跌。而这轮下跌里面呢，权重股没下跌，而中小创呢是跌的是非常惨的，堪称股灾这一轮啊。然后就我亏的最惨的就是当时这里在这里亏的一波比较惨。本来看大盘的点位是看对的，但是呢，由于执行的问题，执行的不好，导致的你在这个位置没有止损啊，没有止损，没有积极的右侧卖出，然后导致了后边这个跌的比较惨，跌比较多之后你又开始受到压力，要不要止损啊？然后当时刚反弹起来一些止损了，然后止损之后胆子变小了，又不敢那么这个明显的去做，对，看到大盘呢已经有一个反弹的可能，但是还是不敢明显去做多，因为前面这个真是受到惊吓了，所以呢，后边这一波啊，并没有多大的收获，所以呢，就是在这个纪律的问题吧，就是原则性的问题。好的，现在已经是4:33，然后咱们今天就讲这么多，谢谢大家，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呢，可以在微博上和我交流。好的啊，今天咱们就讲这么多，谢谢大家，再见。